好，开始。这边螺丝打开，打开。没有这种工具选择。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。 可以掰开，把这个东西那5套8寸的不是要供几套吗？这供个4、5套。啊，然后把这根线要把，它是那边这条线断了，你让他把那两条线拿过来，这样往上焊。不是，然后这上面标的有1、2、3，这上面有标数字1、2、3，你让他用1正2负。 这样看一下，等腰三角这边是2个底边，这边1、2、3，它有标的1、2，上面这2个，这样让它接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弄好以后，这边这样是卡进去的，放嘛，再往里放，对，好，这样卡，然后螺丝打上，然后这边就可以接上去就 OK 了。